一首小歌啊，我们想了又想哈、啊，对，后来经过我们两个同时的这个决定，对，把歌名报给他们。嗯，我也想了又想啊，嗯，师傅挑的这个歌还是得师傅来说。大家都推卸责任，我们也给他稍微刁难了一下，要不然他们唱个女孩的歌啊？对对对，也可以，对对，这样太坏了。虽然是对手要捉弄一下，但是其实也不能往那儿想，要选一个我觉得还蛮，我们挑点有点难度，嗯，但也总优雅的。嗯，哎，你觉得爱江山更爱美人怎么样？这个歌中间那个副歌开始大家都一唱，虽然耳熟能详、嗯、人生短短几个秋，要不醉不罢休，东边我的美人，西边黄河流。听过听过，以他那个有点逗沙嗓的那种感觉、啊、不想诠释这个歌可能就算一种难度，所以我们挑这个歌爱江山更爱美人，熟悉度又够，而且小哥也很心细啊，因为这首歌的词曲作者正是小齐老师的师父小虫先生。